全力以赴，只想要全世界看到我在四面奔跑。这是我的主场，捕捉瞬间的荣耀，不顾一切，只想要全世界看到热爱是我的信仰。全力以赴，只想要永不落地，永不放弃，尽全力。球怎么打的？谁教你的？没睡醒啊，昏昏沉沉的。这是世乒赛决赛，有多少人想得到机会呢？光防守不进攻，你平时不是牛气哄哄的吗？谁都不服，你给我打出来我看看。我告诉你啊，下一局球给我打起精神来，别给我丢人，干他！看什么看？每次赢了都在那儿瞎叫，烦不烦？这一局一开场他就打得很有策略了。是啊，不过好像看到他在小声说话，可惜听不见他在说什么。哎，你听懂我们喊声的区别了吗？你喊是为了赢球，我喊是为了上场。是啊，就是国家队的选择吗？又不是没见过，早就该习惯了。运动员嘛，都要面临这样的选择的。蔡薇，今天我看到五星红旗在场馆里冉冉升起的时候，我发自内心地感到敬畏和向往。我不知道怎么形容，就好像心里烧起了一把火。以前我总是说要赢，要拿冠军，但其实我根本就不知道什么叫世界冠军。
今天我明白了，我于克南必须要拿世界冠军。我告诉你，为了拿球，我远离亲情，放弃友情，忽略爱人，我赌上了自己的一切。你厉害。 你那么厉害，没拿过世界冠军啊！老子怎么样，还用不着你来跟我上课？你去了？哦，不是让你先别去吗？你为什么？那你是为什么？就为这个？不是。 站在这里，我每天都在打球。为了变强，我打掉了自己的小聪明、自负心、得失心、表演欲。每一天都有新的崩溃击穿我。 每一天，我都变得比之前更强大。今天站在场上的不只是我，还有那些帮我越战越勇，却无法上场的同伴们。所以我说了这么多，你到底听懂了吗？我说的是，我一定。 于克兰，于克兰，于克兰，恭喜你获得你第一个世乒赛男单冠军，同时收获蒙古于克兰的称号。此时此刻，你有什么话想对我们说吗？我想对一个很重要的人说一句话。谢谢他。如果没有他的话，我也走不到今天。这个人是你的主管教练郑浩，郑指导吗？ 不是，他一定在看我的比赛，他会明白的。谢谢接受采访，谢谢。
冠军。副座，很难，又一个世界冠军诞生了，辛苦。你，我不辛苦，特别辛苦。我先去。好，行。我说今天晚上这火锅必须得你请啊！必须请。柯南，你找什么呢？我们都在呢。还想呢荷兰世乒赛的事儿呢。说真的，这于柯南是真的挺强的，刚去了莫斯科就拿了个男团冠军回来，之后就跟开了挂一样啊，这冠军一个接一个，一个接一个往回打。你说的没错，这就是下一代的主力。这徐坦要换郑浩这个事儿，队里怎么处理啊？我跟你说呀，这次徐坦要是情节严重，以后能不能留队，这不好说。这么严重？嗯，等看。副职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一个绿藤体育大学，一个绿藤师范大学，两所学校都是好学校，看你怎么选择。我知道我有问题，但我可以调整，没必要这样吧。很多运动员都到大学里去深造，这你是知道的，这是队里给你的机会。到大学里去调整，那也不能不让我打球吧？副职，你看，要不这样，我回省队也行，二队也行。徐坦，我告诉你，在国家队，谁都不能随心所欲。我也有我的压力。很多问题确实需要听训整顿了。行，李根儿。
听着，给我赶快出来！你已经被包围了。你要是再不出来，我也不能把你怎么样。徐兰，你都在里面两个多小时了，你快点出来吧！有什么事你跟我们说呀。柯南，回来了。哎，徐坦到底犯什么事了？状态不好也不至于停训啊。恍惚了，你肯定知道。哦，他是不是又谈恋爱了？你别瞎猜了。你不说，他也不说，这俩人这不扯了吗？姐，这钱你拿着。哎呀，你这是干啥？你拿着。哎呀，你我跟你说，你别给我整这事儿。那我就别客气了。哎呀，拿着，别撕吧，姐。你这多不好意思，你这。老丁。那什么，姐，我先回去了啊。哦。啊，谭谭回来了。那谢谢了啊。好，姐，你别送了啊。哎，那个开车慢点啊。哎，没事，吃个饭啊。哎呦，你说这个。你老舅啊，听说啊你上学了，非要给我这个，你说我多不好意思呢啊！哦，买菜了，来，走了，给我，过来。姐，加点。坦坦，在家里有父母，在队里有教练，到了学校，你就得自个儿照顾自个儿了，得好好适应适应。啊，对了，儿子，学习需要什么资料啊？学习什么用品啊？生活用品什么？明天让你妈陪你去买，啊。儿子，爸妈不懂打球，但是国家队既然这么决定了，肯定有他的道理，是吧？咱别真当自己被人撵出来了，咱得好好想一想，
今后怎么打算？我说你是不是又喝点了啊？你怎么哪壶不开提哪壶啊？真行！怎么又疼了？明天赶紧去医院检查检查吧。听见没有啊？听见没有？陈大，起来啊，吃点水果，听见没有？谭谭，心里难受是吧？我跟你说啊，妈妈呢原来是反对过你打乒乓球的，而且呢还拦过好几回，她最后都没拦住。其实我现在跟你说句实话吧，我呢就是怕你受苦。可是你看你，你不一直坚持下来了吗？一直走到今天。所以说呢，我觉得国家队把你送去上大学啊，这件事情未必是件坏事儿。妈妈呢，是过来人了。其实有些事情呢，换一个角度想一想，可能就不会那样了。也是，这大学真让我考。上了。哎呀，我的儿子，我跟你说啊，无论呢你是接着念大学也好，是以后再打乒乓球也好，记住一点，妈妈呢永远都支持你。嗯，我还没难受啊，小雨，快跟妈妈笑笑。笑笑，你别假笑，挠你痒痒了，别笑。没有。好了，好停车是吧？啊，拿大箱子，拿这个。走吧，吧。到校好好了。哦，对了，你妈给你买的电脑，上大学你写个论文什么的，查查资料能用得上。嗯，回去吧，有事电话。好，儿子，累了该歇就歇一歇，但还要真是喜欢的话，就坚持下去。不管怎么样，我和你妈都支持你。记得打电话啊。柯南，这次夺冠对你来说应该意义非凡，你最想感谢的人是谁呢？首先这个冠军对我来说意义非常重大，也帮助我找回了丢失的信心。要感谢的人太多了，队里的领导、队友，尤其是傅传志教练，还有在二队的滕彪教练，以及我的父母、女朋友，很多人。
那这次夺冠对你的主管教练郑智有没有什么特别想说的话呢？啊，郑指导对我影响特别深厚。这段时间在他手底下呀，发生了很多事，就属他对我影响最大了。能具体说说吗？事情太多了，想不起来。副职，工队，你说这小子说什么呢？能听吗？拿个世界冠军就登天了？你还指望现在的年轻人和咱们当年一样？年轻人有自己的个性。郑智啊，我觉着你是应该下下功夫，想想怎么和现在的年轻人相处。你刚才提到了你的女朋友。对，我的女朋友张彩薇，她以前在女队。之前在国家队从没有人这么直接的公开过恋情。哎，我觉得没什么好隐藏的，毕竟他还在女队，大家也认识他。如果他还在中国的话，今天他也会来做这个采访。想必你们之间一定经常互相鼓励彼此吧？当然了，但是现在就身处异地嘛，我也特别想他。我希望他能早点退役，我等他。采访完了。嗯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人接听，请。徐导还是不接电话。哦。我说柯南，你和徐坦到底怎么了？徐坦为什么突然被刑讯？你能少问两句吗？烦不烦？徐坦现在受这么大打击，咱们即使不能帮什么，也得弄清原因吧。随便你。郑指导，刘叔，你先回屋。刚刚那采访，你知道你说了什么吗？我自己说了什么？我当然知道。如果这段采访播出去，你知道会有什么后果吗？我说实话而已。实话？电视台是你们家的，想说什么说什么。你跟我闹情绪可以，你有没有考虑过影响？我不管你心里怎么想，你给我记住，别以为得了个冠军，翅膀就硬了。你看看那徐坦现在什么样啊？我告诉你，不相信我的训练方法，就只能这样。吃吗？挺甜的。喂，什么事儿？啊，行，我知道了，我这就过去。掂量掂量。好好想想吧。哎，报道。
你怎么才来呀？我们都准备收了。不好意思。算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徐坦。徐坦。徐坦。等一下啊。徐坦。哎，这表上怎么没你的名字啊？大二的。大二。我们学校是不是有个插班生啊？不知道啊。我这边都搞定了，你们还没完事儿呢。快了快了，他是最后一个了，六号楼经管的。好了，找到了，来，打完袋。谢了，不客气。同学，我带你去吧。哎，同学，我带你去吧。我叫王思恒，负责迎新的，一会儿可以顺便给你介绍一下学校。不用了。不是，下这么大雨，你又不认识路，还是我带你去吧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啊，那个左外头左耳边就是六号楼。再吐个人，看门上。哎，哎，我住着。就是你啊？宿管大妈让你睡我对铺，就是那儿。我想睡，你想睡哪儿都行，随便挑啊。哎呀，烦死了！你这给我加一下血行不行？哎，这屋就你一人。这屋本来四个人，有一个想考研搬出去住了，还有一个家在附近，晚上回家住。就你今天睡那床上面那个，上学期走了。啊，对了，我叫肖散，都叫我肖散哥。啊，徐丹，叫我哥就行。你能不能给我加一下盾？你这玩的啥呀？算了，不玩了。等我吃口面，再邀一个人进来。刚刚那队友太菜了。来呀！木南给我拉新，哎呀，等以后你控他呀，控他！你会不会玩？哎呀，烦死了你！我让你控他，控他！哎，哥们儿，小点声啊！你瞅啥呀？瞅你咋的？马上还你一个安静又舒适的空间。不是，加血呀，大哥！哎，我先不玩了，我的新舍友早睡。哎，哎，你们玩吧，你们玩吧，我不玩了。一共就四个人，血你都不会加，你玩什么玩啊？哎，我退了，不跟你们玩了。首先，这个冠军对我来说意义非常重大，也帮。
帮助我找回了丢失的信心。要感谢的人太多了，队里的领导、队友，尤其是副传师教练，还有在二队的藤彪教练，以及我的父母、女朋友，很多人。你刚才提到了你的女朋友。对，我的女朋友张彩薇，她以前在女队。之前在国家队，从没有人这么直接的公开过恋情哎。我觉得没什么好隐藏的，毕竟她还在女队，大家也认识她。如果她还在中国的话，今天她也会来做这采访。喂，你还着急电话？我给你打多少个电话，你干嘛不接啊？你在干嘛？你不是也经常不接电话吗？我那是有事情在忙。我刚打完比赛。你就不能在比赛前给我发个短信吗？我怎么知道你什么时候有空，什么时候没空？你在采访里说的话是什么意思啊？怎么了？我说的是实话。现在那些记者都来追着问你跟我谈恋爱的问题。你管他们干嘛？我们谈恋爱是我们的事情，跟他们有什么关系？于可南，不止你是个运动员，我也是。没有一个运动员希望自己得到别人的关注，是因为他是哪个冠军的女朋友。你拿冠军和我拿冠军有什么区别啊？你怎么就这么倔呢？彩薇，你回来吧。在德国帮那些德国人打商业比赛有什么意思啊？你换位想一想，如果你是我，我是你，你还会这么说吗？如果我要是你的话，我就……我才不会留在那儿。太厉害了，记这么多笔记。那么这个农夫与蛇的故事，它讲的是个什么道理呢？与此可以类比，市场经济模式是什么呢？这位同学，你记什么呢？说你呢？笔记，你可以不用站起来。大学课堂啊，不比高中，内容书上都有。你光记笔记没有用，关键啊，得跟着老师的思路走。那么好，今天这堂课就上到这里，下课。乒乓球特长生。乒乓球特长生是体育特长生中的一种。体育特长生又叫高水平运动员招生，是指经过教育部批准的招生高校，根据该校高水平运动队项目的建设需要，推进素质教育。从参加全国普通高校统一招生考试的学生中，特招有体育项目特长且又符合高等学校年度招生工作规定的学生，不超过22周岁，拥有高级中学教育学校毕业，获得国家二级运动员含以上证书，且高中阶段在省级含以上比赛中获得集体项目前6名的主力队员，或个人项目前3名者，或是获得国家一级运动员含以上证书者，或近3年内在全国或国际集体项目比赛中获得前8名的主力队员。
每年约有40多所211及985高校招乒乓特长生，而规定中的高水平运动员要具备几个条件。高中阶段要获得国家二级运动员等级，至少省级比赛要进入单项前三、团体前六，或者全国级比赛要进入前八。Thank you.